我们再来看一下 Harmless 的配置文件。这个配置文件呢，就是我们前面已经讲过的这个 Harmless CFG.xml。前面我们已经写过两次了哈，这里边包含着两部分信息，一个是 Harmless 数据库连接的基本信息，还有一个 Harmless 的基本信息。但实际上呢，还有一些配置项值得我们关注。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其他的配置项。Harmless 配置文件 ，Harmless 配置文件主要用于配置数据库连接跟 Harmless 运行时所需的各种属性。每个 Harmless 配置文件对应着一个 configuration 对象。Harmless 配置文件可以有两种格式，一个是 properties， 还有一个是 XML。这个 properties 是啥样的呀？我们可以找到 Harmless 安装包 ，Harmless， 再找到 project etc 这块呢，就有一个 Harmless 的 properties。打开 properties 表示是一个资源文件，里边放的是键值对，类似于这样的格式。不过这个中间呢，你需要加一个等号。但这种方式呢，我们就不推荐了哈。我们现在统一建议大家使用这个 XML 的格式。配置文件的常用属性啊，连接数据库的基本信息啊，方言，这个前面我们已经详细的阐述过了。C3P0 数据源连接值属性，这 Harmless 里边呢可以来配置 C3P0 数据源。通过前面的学习，我们知道我们在企业级开发的项目里面，我们一定要使用一款数据源产品，不可能说我需要一个链接从数据库里边拿一个，需要一个拿一个，不需要的时候再销毁，那样的话呢是对资源的极大浪费。下面我们就来看一下如何来配置 C3P0 数据源。笔记Node.ext 在 Harmless 中使用 C3P0 数据源，分为两步。第一步，导入加包；第二步，加入配置。加包，我们看一下 Harmless 安装包 lib optional C3P0 全部的 .c lib 加到内路径下，留下笔记哈。这个下边的星点加。加入配置项，配置项呢就是我现在这里边列出的配置项 .c 粘贴。我们来调整一下这个配置项的顺序，然后我们来进行说明。先说前三项，第一项数据库连接池中的最大连接数，第二项数据库连接池中的最小连接数，第三项 acquire increment， 当数据库连接池中链接耗尽时，同一时刻获取多少个数据库连接。我们来解释一下哈，当前应用没有任何请求，没有任何并发，这个时候在连接池里边也要保持一定量的链接。连接数就是这个 min size， 当前应用有高并发，并发量特别大，我能够使用的数据库连接数最多 max size， 而不是无穷的向数据库服务器索要链接，因为那样式的话呢，这个数据库服务器也受不了。好了，那我再由这个 min size 到 max size 这个过程中，就是我这个链接不够了，我一次向数据库连接要多少个链接啊？啊，我一次向数据库服务器要多少个链接啊？是一次要一个吗？
当然不是，一次是要 acquire increment， 要这些。比方说我一次要10个，或者一次要20个，一个一个要的话，这个效率太低了。Time out 叫过期时间，数据库连接池中链接对象多长时间没有使用后应该被销毁。还有一个 idle test period， 表示数据库连接池检测线程多长时间检测一次池内所有链接是不是超时。连接池本身不会把这个链接从连接池里边移除，而是专门有一个线程按照一定的时间间隔来做这件事儿。这个线程通过比较链接最后一次使用时间和当前时间的时间差跟 timeout 做比对，进而决定这个链接对象是不是超时。什么意思呢？并发量特别大的时候，最多可能是有 max set 链接，这个时候啊，我这个并发量下来了，那这个时候我有一些链接可能就需要被销毁，因为我数据库连接池里边只要保持 min set 就可以了，对吧？好了，那么我这些个链接怎么被销毁呢？它自己是不会销毁的，它自己也不会从数据库连接池里边慢慢溜走，这个时候我们需要有一个检测线程去检测它，看你这个链接是不是需要被销毁了。那怎么看呢？哎，我需要来看一个过期时间，我看当前的系统时间和你这个链接最后的使用时间，这个时间差跟 timeout 比，如果要是大于等于它的话，销毁。这就是我们这两个配置项的意义。最后一个 max statements， C3P0 还可以来缓存 statement 对象的数量。OK， 配置一下。配置 C3P0 数据源 property， 第一个是 max size 10个。我现在这个并不是生产环境，在真正的项目里边呢，我们这个数量肯定是需要调整的哈。min size 5个。Property acquire increment 2个，test period 2秒，过期时间 time out。statements 10个 ，OK， 刚就配好了。配好之后的话呢，我们需要测试一下。我们找到我们前面写的这个 do work 方法，看这个时候打的这个链接是不是来自于 C3P0 就可以了。找一个 ，OK， 来自于 C3P0。这样的话呢，我这个 C3P0 数据源就配完了。下边我们看 so circle format circle hbm 2d.dl.auto 说过了，再说两个配置项，第一个叫 fetch size， 第二个叫 bench size。 fetch size 实质上呢是调用这个 statement 的 size fetch size 方法，设定 JDBC 的 statement 读取数据时每次从数据库里边读取的记录数。什么意思呢？比方说我一次需要查10000条记录，这个时候对于 Oracle JDBC 驱动而言呢，它并不是一次把这10000条记录都取出来，而是一次只读取这些条。当我这些条被这个用完以后的话呢，我再读这些条，这样的话呢将会节省无谓的内存消耗。比方说我一次把这10000条记录我都拿了，
到外部服务器里边，这个时候是不是占外部服务器的这个内存呢？啊，这个值呢设置的越大，读取数据库的次数越少，速度越快，但是对外部服务器这个资源的消耗越严重。这个值设置的越小，读数据库的次数越多，速度越慢，但是这个时候对这个外部服务器的这个内存的损耗越小。所以说的话呢，我们需要取一个中间值，这个值取100比较合适。这就是我们这个 fetch size。配一下吧。fetch size property harmonic 点 adbc 点 fetch size 100。下一个叫 fetch size 设定对数据库进行批量操作的时候批次的大小，就是我们前面 JDBC 的时候我们讲那个批量操作那个批次的大小啊，类似于设置缓冲区大小的概念。这个值越大，我向 circle 我发的这个 circle 的次数就越少，速度就越快。那么这个的话呢也会取到一个中间值，这个值取30比较合适。property JDBC 点 batch size 去30保存。这里边比较郁闷的一个呀，说我设置这个配置项跟这个配置项对于 MySQL 是无效的，但对于 Oracle 是有效的。好了，这是我们以上讲的另外的两个配置项。那其他的配置项呢，我们可以来参看官方文档的这个用户手册，找到 document 手册 ENUS， 这个没有中文的哈 ，single 打开，往下翻，在哪儿啊 ？configuration 配置，可选的配置项啊，其他的配置项的话呢，在这块儿，大家要是需要看的话过来看这个文档就可以了。我们在后边随着我们讲这个技术的足够深入，比方说我们需要讲到使用二级缓存，使用查询缓存，那个时候的话呢我们还需要来配置其他的配置项。